Hello，亚修流。修罗。Hello，神圣堂。Hello，托莫。Hello，膝盖帮。Hello，大家晚安，大家晚上好哟。Hello，大家晚安。Hello，林粉双神推 Jack。Hello，QQ 男子。Hello，大家晚安哟。Hello， 大家晚上好，谢谢 QK 男子分享直播间。Hello， 暗红来应援了。Hello， 五条烟。Hello， 雪宝宝。雪。Hello， 子阳，子阳晚安。为什么 QQ 的？没有 QQ， 我今天点药水。我刚点药水，对。啊，子阳，子阳晚安，晚上好啊，高雄兄妹，晚安 ，Jack 晚安。Hello， 暗红，暗红晚安。我没有 Q， 我今天是点药水，点药水会那个。会有那个一滴一滴的，对。Hello， 鸡尾包 ，Hello， 李天天 ，Hello， 切，哦，对啊，用对啊。啊，忍者联盟的刘海杂工 ，Hello， 冰糖葫芦 ，Hello， 王鱼 ，Hello， 鸡尾包，鸡尾包晚安。Hello， 桃海哥，桃海哥晚安。对，兄妹额头背着星星，你额头才要背着星星。Hello， 谢谢 QK 男子送玫瑰，还有张子祥，张子祥晚安，张子祥晚安。Hello， 帅到没朋友，晚安哦。Hello， 糖花，糖花来了。Hello， 晚安，帅到没朋友，晚上好。Hello， 希娜的豆芽来应援了，大家晚上好哟。看一下，Hello， 伊卡，伊卡晚安，伊卡晚安。Hello， Good evening， 晚安，晚安 ，Good evening， 对 ，Good evening。那好像不是这样。Hello， 谢谢你的支持，好，谢谢鸡尾包，谢谢鸡尾包加入我的粉丝团，谢谢鸡尾包。看来最近压力比较大，考试又爆了几科啊，干嘛告诉你啊？都不想告诉你啊。Have you eaten the dinner？ 还没 ？No。Hello， 金帅 ，Hello， 变得新鲜一毛行动冲。而且你干嘛呀？承认你搭什么英文啊？早就点你投降，被骗。没有。Hello， 叫我玉祥884，不客气，不客气，鸡尾包。No， 不会韩鬼，承认，谢谢。我回答你中文。吃饱了吗？还没有。Hello， 托莫。谢谢贝德，谢谢你们加入了粉丝团。
谢谢 Ben， 再谢谢你们。好，这样子。那么 ，My the Chinese is okay， not okay。听得懂，我们多多训练一下自己的中文能力，谢谢大家。谢谢变成谢谢魔兽寓意 ，Why can not use the English？ 因为我今天才刚上完英文课，所以我不想用英文。对，就这样。嘿嘿，高雄很冷吧？没有，还好，我觉得还好。对 ，For now I will take away with you in English。我现在没有想跟你说英文。对，哼哼。好了 ，ECHO 来捧场了 ，talk， 我明天想跟你 talk， 对 ，Hello， 忍者联盟的刘海杂工晚安，我告诉你啊，我告诉你们一件小秘密啊，就是只要低调一点，对。因为呢，这次英文算全部里面考最好的一科，所以我现在非常喜欢英文，对，比任何科目都还要喜欢。比起去高雄跟垦丁，落山风超大，只是现在去不了高雄，没关系，因为垦丁通常离沙滩嘛，风浪就会比较大一点，对，对 ，take 是哪？谢谢暗号少掌声鼓励鼓励，名字有六个字不明来 ，it is good for you a good news， OK 啦，好，你洗了，你洗了，晚安，你洗了，晚安，你洗了，晚安 ，very good， yes， very good。小弯沙滩，熊妹碧旅去哪？熊妹碧旅，熊妹上次碧旅是去哪里？我去，对啊，我去哪里？我去哪里呀、啊？我想一下、啊，我们第一天是去，哦，台中啊，我们去台中，我们大部分行程都在台中，台中的草悟道嘛，对不对？然后还有台中国家歌剧院，啊什么？还有台中那个天文馆嘛，对不对？然后还有去哪里啊？好像还有去一个夜市，不知道叫什么夜市。台中完全不知道我超，超没有还台中的草悟道啦，对。Hello Jack， 谢谢 Jack 送浴衣。Hello 雪宝宝，哦，逢甲夜市，那是科博馆啊、哦，都可以。逢甲夜市，我是去逢甲夜市吗？应该不是吧？我去哪里啊？一中街没有，没有去一中街台，我们逛，我们没有去一中街。我们去哪里啊？逢甲吗？应该是逢甲吧，这名字听起来比较熟悉。谢谢雪宝宝送的口红，反正是夜市，对，就是夜市。然后还有去哪里啊？对我的避旅没有印象哎。哦，好像还有去一个哦，那个那是什么九份啊？对，九份老街。Hello， 永远的好朋友加入直播间哦。Hello， 追梦人轩加入直播间。对，差不多。Hello， 也太远去什么九份？对，九份老街嘛，然后平放天灯嘛，平溪那边对。然后还有去那个看猫的地方，那叫什么、啊？猫猴车站哦，猫猴嘛，就是看猫那个地方。对，九份在台湾最北，哎，通常都去那边。你从台中杀去九份，谁安排的？我一定。扁他，不会啊！我是从高雄杀去台中，然后我们再从六福村杀回来，还好啦。猴童，对的，猴童，这样回去不会累吗？不会啊，因为婢女就是这样啊。其实我大部分，
我想一下，我那时候哦，因为那时候毕业的时候，我逛夜市没有很开心，对，那时候心情不好，对。他的猴童吧，一直在车上睡，没有。我记得我去平溪那边的时候，我心情也没有很好，因为那天下雨天，我整个鞋子都湿掉。对，这个谁安排的？有个无聊的心情都在搭车。对，还好啦，因为对嘛，就是这样。我们毕业直接杀去高雄。对呀、啊，高雄从北部杀去高雄还好啦，被排挤啊，不是被排挤，就那天心情不是很好。对，熊妹，你们有去过高美湿地吗？蛮漂亮的。高美湿地有没有去过？因为通常那种国中生都不会想去看那个湿地那种东西。就像我国小的时候有去日月潭，就坐那个船，就这样。哇塞，现在可以把 IG 的图案关掉。什么 IG 的图案关掉？你就照片嘛，还是什么的？啊，小海豹，我台中杀去高雄，台中啊，台中杀去高雄也还好，几个小时而已嘛，是不是？是不是子阳？大家晚上好哟。Hello， 劝君安，大家晚安。不是，以你的智商有点难跟你解释。哪有啊？你智商很难解释啊！我竟然气死我，真是太过分。为什么怎么可以把图案关掉？自己研究，就这样，哼。Hello， 子阳，谢谢子阳分享直播间，你不要直接啦。什么图案可以关掉？那些东西的、啊，气死了。嗯，我看一下。嗯，为什么可以呢？直播熊妹不是有 IG 的那个框框吗？直播熊妹不是有 IG 的框框？你说 IG 这个框框吗？这个吗？这个吗？这个吗？Hello， 全浪巨乳巨乳草莓海乐，晚上好哟。How are you today？ 今天 is not happy， 对，哼，not happy。嗯，我现在才发现，可以自己把它关掉啊。你说我们自己可以控制把它关掉是吧？为什么不行？骗我们对不对？根本就不行，怎么可能啊？为什么可以自己关掉？为什么不行、啊？我自己随便按一下，可以关吗？也骗，就是骗人的、啊，不可能啊！怎么可能关不掉？我怎么按都关不掉。啊！你截图给我看啊！你不相信可以？怎么可能啊？右上角会有叉叉、啊，可是我的没有叉叉呢。我只有在开播的地方才有叉。嗯？怎样？哎、欸，怎么可以活？哈哈！这样吗？惨了！可能。观众不可以关，我就不关不了。好，阿华，阿华完了，阿华晚安。哪里？哪里？我在干嘛？啊？啊？你没讲过吧？哦，你没什么。观众可以关，观众不可以。你没更新吗？哦，那是新功能，应该是没有，因为我没有在更新。呵呵现在小海报说玫瑰总是咕哩咕哩，那可能我长得比较帅关系。没有啊，这是没有更新的问题，各位。司机吗？小妹晚安，水锤正在排队，排队什么？跑哈来哈去的，对呀、啊。吃鸡吗？你们要吃什么鸡？是吃那个可以吃那个鸡吗？叫吃鸡吗？是吗？是吗？你们是要吃什么鸡？是吃那个 chicken 吗？为什么刚好可以、啊？晚餐吃什么好、啊？
都不要吃好了，你觉得呢？我觉得应该是吃，应该是假的鸡，对不对？我觉得，因为我现在很生气，这平板怎么滑都滑不过来，怎么会有这个？点亮以上，嗯，好了，我研究完了差不多，你觉得呢？快点，我很认真。Hello， 哥们，晚安，晚安。所以更新才可以用那个叉叉。Not happy， 没事吧？没有事，没事，又生气，没有生气。Call of duty 什么 ？duty 什么 ？Call of duty 什么？有 duty 是啥鬼啦？打中文呐、啊？游戏啊，所以你有玩啊？你强不强？感觉你就不会，对不对？啊，原来你们有玩游戏。其实我刚才应该就联想到，熊妹晚餐吃什么？熊妹晚餐吃，最近没有灵感，今天 not happy， 所以不知道。是吧？我今天想要吃什么？我今天想要吃什么？今天拉哈皮，所以都没有想要吃的东西。虽然我肚子现在很饿，没有，我现在还好，因为我今天下午有一杯珍珠奶茶，所以我喝得很开心。吃披萨不错。可是他心情好了才会吃披萨，对。你表演准备好了吗，哥们？准备好了，哥们，期待你的到来，不知道你有没有来，要开心哦。好的，鸡尾包，真的不太会，只是没有对手而已。我觉得哈，你应该没有很强，一定是。哎呦，好害羞呢，害羞，你又那 happy， 对，那 happy。Not happy， 好，忍住别刷。Hello， 风肉面嘛，试推来了，气噗噗，没有气噗噗，今天没有气噗噗。还有雪宝宝晚安。哦，所以哥们也有玩，对不对？超期待周六的 mini 卡。对，那大家有来 mini console 吗？不要因为嫉妒我长得帅就造谣。没有，因为我觉得我一定比你还要强。因为你那个游戏是我最常玩的。有啊，我坐左右侧啊，左右侧是柱子挡到那边，对不对？左右还是那旁边的左右，还是正中间的左右？我老妈七点下班，现在走过去等她。哦，好孝顺，好孝顺，去等老妈会不会很冷呢？Do you ever feel happy in your life?哦，我每天的生活哈，就是这样，就平平淡淡的过日子。去跟美玲挑一场，哦，我告诉你哦，我有跟美玲玩过哎，这个我知道，我们还一起玩过，他真的很强，真的，我跟他玩，他可以用很多人，真的还蛮强的他，对。Hello， 阿贵仔，阿贵仔晚安。不是啦，舞台旁边的左右啊、哦，舞台旁边的左右还蛮近的哈，对不对？左右。啊，坤坤晚安。还有玉超晚安，坤坤，呵呵，他真的蛮强，可是我觉得你应该没有。对，还有季风亮晚安。你是不是看不懂问什么？你说英文对不对？对。对，不是我唱新买的 Basmati 乱乱的 Levi's 我都穿 Levi's 没有在穿那个 VLS 的，你懂啊？不相信？哇塞，被看没有呢？哎呦，告诉你哦，要谦虚一点好不好？小美我好冷，我也好冷，我心冷，好冷。小妹排位到哪里？你自己查，不告诉你哦。你说排位哦，我没有在看那个排位，因为就是玩就玩。
没有在看牌了，因为我没有在比，我在开心的在玩，我没有在看排位的。OK， Hello B O N U S， 慕名而来，新人吃火锅，对，吃火锅，最近想吃火锅、啊、在家里好冷，都在家里本身就很冷了，好不好？自从买第一双买蛇鞋子，我就是入坑很好穿哦。对，现在很多年轻人都在穿那个那一双，可是我没有。那也没有很强。有，我告诉你啊，这是要有一个坚勇的团队，懂不懂啊？说不定其实我们没有一起玩过也说不定哈。穿短袖跟我说冷，对，很冷啊、哦，好冷啊。对啊，我没有穿的，我是老人。老人，我也是老人，都没有穿。现在很多年轻人。啊对啊，现在很多年轻老人也有啊。哦，我知道你是不是有穿啊，好像有啊，你好像有还是没有？有，我觉得现在年轻的人有很多在穿，对。啊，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在穿，你们有在穿，啊，好暖的。对啊，就是要穿那个厚毛衣，戴帽子，这样才会暖暖的。你老屁啊，我很老，真的我没有那一种型。你看，像那个我之前搭捷运的时候就很多人，我同学也有。可是呢，因为有点像帆布鞋那种感觉。对，你才几岁老干嘛？很老了，你身体已经老了，只是外表还没有老，懂不懂啊？冬天重要哎，对呀、啊。可是我觉得很快就变夏天了。我跟我爸各买一双麦斯鞋子，他说比之前的鞋子好。我说真的、哦，我爸都没有买一个鞋子啊。我爸真的是每个牌子都穿过，无数双的鞋，比我妈还要多啊！那我要叫你阿姨，你猜阿姨没有？请叫我，请叫我可爱的喂，不要穿最舒服，没有要穿才最舒服，腾加卡最舒服，对不对？可爱的威对豆豆亲，就是因为长痘痘才叫老，你懂吗？因为我之前都没有长痘痘，代表什么？年纪大了会长痘痘。小妹什么时候进行吧？这就是要看未来式，对未来式。哎呦，我的鞋子可以开一间店。哎呦，好多鞋啊，真羡慕。像我都没有鞋鞋可以穿。嘿真是哈，蔡桃贵都没有青春痘，那才叫年轻。对啊，像我都青春痘啊，一点都不年轻。吃饱了吗？还没有，雪宝宝还没有，雪宝宝还没有吃饱，去看摔跤了，拜拜拜拜，水锤，原来你喜欢摔跤，好的，对不对？你知道摩斯汉堡起司鸡腿堡吗？不知道，因为我吃摩斯汉堡，吃摩斯汉堡的摩斯汉堡，对。的还有什么的哦？我告诉你，自从吃完那个摩斯汉堡，隔天感冒以后就不会想吃摩斯汉堡。对，你看来我怎么？你知道那时候吃完肚子痛，隔天就发烧了你。生气。好了，本晚本晚晚安。以前穿乔丹 Nike 都开过笑。哎呦，乔丹 Nike 呢？哦呦，是不是有Jordan？还有那个打篮球的人。Hello， 谢谢本丸送的66个 Love you， 谢谢本丸。这什么歪理？那我们这些没投胎不就更年轻？对呀、啊，可是你已经投胎完了呢，对不对？所以你现在是在怪牧师吗？对，牧师啊，对，所以不要唱词。今天感恩节，你要不要去晚餐去吃火鸡？真的，我今天是感恩节哦。可是我哦，火鸡要去买那个2X4G，对。火鸡，谢谢雪宝宝送的人气选票，哈哈，好居民，这就是立场不同，看世界角度不同，对，每个人都不同，或者是模式，那你就吃啊，对不对？每个人口味不一样嘛，是不是？我告诉你，我最近都比较容易饿，可是我今天没有饼干可以吃，对，我只饿肚肚。好啦，我们现在要吃布丁，可是它是冰的，只是冰布丁。你看这种天气冷死，爱吃布丁。
还冰的。熊妹不知道可以不用硬接，好，不接了，你们自己留言，不要在我这边台留言，好不好？等等，换你这手机了，对啊，好奇葩啊、哦，好奇，嘿，好奇葩。话说你的薯哦，我的薯条在我爸爸的车上，对，在我爸爸的车上，对，没错，在我爸爸车上，突然讲道理，对呀、啊，真的是哦，告诉你哦。今天祝你游戏哈，但其实不到那个，我今天祝你游戏哈，很快就那个输掉了，绝对不会吃鸡，没有我在才会吃鸡。啊，被兄弟吃掉是？没有，他在车上。Hello， 查查查查，他是那个查查，他是那个查查吗？我一定会。现在鸡尾包送了人气泡泡，谢谢鸡尾包。人气要叫熊，如果熊会不人气，要叫阿熊。好啊，叫阿熊，阿熊好台哦，不行，阿熊太台，不行。不是吧？现在鸡尾包送了人气泡泡，谢谢 QQ 男子送浴衣，这浴衣好美哦，在。然后再老一点就变六熊，六熊嘛，六熊。此茶非彼茶 ，OK。我懂此茶非彼茶啊。那今天那个茶茶又是那个茶茶？他是另外一个茶茶。谢谢，拜拜，小妹，拜拜，雨霞，拜拜。抬一点符文也气的，你才抬呀、啊？阿六熊啊，啊，他是阿六，阿六晚安，阿六熊。都想到不想，因为查查会爆料啊，对不对？我喜欢查查，赶快摔倒你朋友，点什么点？很会点，告诉我，我最近很常用那个点点点，那点点点代表什么？无言。我最近还传点点点点点，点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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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什么？另外一个图片叫皱眉头，叫做打败的。你看这每个图片都有意义，我都知道。那点点点点点就是无言。你都传给谁？我要传给我朋友，就是你知道吗？我发明一个东西，因为我朋友说，因为我有时候不知道接什么，我就打个嗯嗯。可是我朋友跟我说，他不喜欢别人说嗯嗯，你知道他比较喜欢别人说哦哦哦哦也可以，然后或者好哦好哟。可是好哦跟好哟呢，我只会就是。好哦跟好哟有在分人的，就不常打，要看那个回答嘛，对不对？哦哦或者啊啊都可以。然后后来就发明一个，他说我不要嗯，我就说那我打哦哦啊啊嘻嘻嘿，这样好了。然后他就打个点点点点点的，或者是 Kobe late。那算 OK， 我通常都不会传变 OK， 因为他要输入英文有点麻烦，还要变键。然后，可是因为他说可以打对啊，可是对啊，我觉得太亲切了，觉得不行。因为太亲切呢，就要是要那种问，就是那个问你说，你读是不是读那些学校？就说对啊，这种感觉。或者是传有事吗？有事吗？没有，突然别人我就是，因为突然都会不知道他接什么，然后我就打嗯。那刚才传贴图没有？我告诉我朋友说他不喜欢别人传贴图，那问题很多，传贴图不行啊。所以哈，我以后就因为不知道回什么，不然就已读嘛。可是不能已读人家，所以我就有时候我已读。不然还有一个方法就是，就不要读，就直接略过，可以传。你是在我们家，不行啊，这样会伤人家心，不行、啊，什么你是在我们家，不行。Hello， 点点点点晚安，不读熊妹好，没有，我告诉你，我身边每个人都不读的，大概隔天哦，还有我提醒说，你要不要读，还才会读。伤心总是难免，在每一个梦醒时，
对啊，我知道你常常被人家这样，所以你伤心过头了。Hello， 阿元，哎呦哇，台北的妈妈很爱用啊！你说用什么？我知道我台北妈妈，我跟她聊天过大部分都这样啊，差不多。吃饱了吗？还没有，点评。还有巧大叔，谢谢巧大叔分享的直播间。那其他人会读吗？我通常成员，通常我很少跟成员聊天。你知道跟成员聊天就不一样，要换另外一个模式的。你知道就是假如别人问什么，就要正确回答他，对不对？然后呢，或者说对啊，这时候就要回对啊，不能用。不能用是哦，如果用是哦就态度不好，所以要用对啊，对，或者 OK， 我这个时候就打 OK 了，跟朋友不一样，跟朋友对。Hello Jack 来了，小在学校边缘在这里，不是学校不是边缘问题，是学校每个人都通常都会不读别人的问题。啊团员哈，泽泽感觉是同事。对，可是我跟那个我的妈妈不一样啊。我跟我妈妈怎么聊天的？我跟我妈妈的聊天方式又不太一样，对。这是有在分种的，对不对？还不错吧？这有在分类，我喜欢分类。哪个妈妈叫做台北妈妈？台北妈妈不就是一直被嘴吗？被嘴，谁会嘴？应该不会，因为通常都是我嘴别人，哈哈哈。先闪掰。拜拜陈恩，拜拜拜拜陈恩，拜拜陈恩，拜拜陈恩。感觉你们两个都互喷热色话，哪有什么互喷热色话，因为是他先喷我，所以我才喷回去，不然我也是很有礼貌的，懂不懂？怎么可能会互喷呢，对不对？我们是个有礼貌的小孩。然后先告诉大家，下次直播时间是12月3号的6:30。对，12月3号6:30。对，就是这样。还有 BABU Jack 来源了，还有小海豹，小海豹晚安。那个帅到没朋友，是不是要去玩游戏？对不对？有礼貌的小孩，对，有礼貌的小孩就是要当个有礼貌的小孩。你们知道这个吗？这叫什么？狗骨头饼，那是那种早期的饼干，早期那种必备用品。例如说停电的时候就要这样。以后都周二了吗？我看看。对，差不多。到目前为止都是周二。对。营养口粮材质，好吃。欧一系，发现家里没饼干好痛，对不对？家里没饼干都没办法吃。我告诉你，我最近想要吃巧克力脆饼，比较好吃。真的，我娘现在吃布丁，其实布丁就是要这样搅一搅会比较好吃，就是里面糖浆会流出。它是统一布丁，好吃呢。Hello， 草莓酱，草莓酱晚安。Hello， 小胖哥，小胖哥晚安。Hello， 布丁，对，布丁，以前布丁那种吸管吸，对啊，吸管吸，那吸管吸我都觉得有点难吸，真的。有点难吸。Hello， 我 IC 李雄明啊，统一的终于是庶民的我吃得起了。什么庶民？我也是庶民，好吧？真的是哈，我买起庶民呢。
安尼。我也是个庶民。布丁好吃，对呀、啊，布丁超好吃，没骗你。布丁奶茶一定要有写。布丁奶茶，对，因为你没有加那个布丁嘛。我没有喝过布丁奶茶，真的。还有樱桃猫，樱桃猫晚安，晚安。中华队加油！统一布丁好吃，之前学校有跟我吃过，人家叫什么福乐的，福乐的布丁也还不错，只是没有统一布丁那种感觉，懂吗？他们那个学校不买统一布丁，买那个什么奶油牛奶布丁吗？鸡蛋布丁，可是它是福乐的，就没有那个好吃。对，就是没有那种糖浆的感觉。啊，弥勒佛来了，该好吃。Hello，QK 男子 ，QK 男子晚安，大家晚上好哟。我是弥勒佛。好，雪宝宝晚安。最近《冰雪奇缘》不是上映吗？《冰雪奇缘二》，那看预告片感觉还不错看，对不对？对。好了，谢谢弥勒佛送的掌声鼓鼓励。啊？要拜什么？弥勒勒，送的掌声鼓励。嗯，那什么东西啊？十、三、十啊？这是什么？叉叉？你不懂啊？哦，米勒加，米加勒，米勒加。米加勒，哦，米加勒，他不是念勒吗？他不是念勒吗？那怎么加？这边叫米勒伯，这边叫念勒吧。Hello， 杰克，到底在纠结什么？就是那个这么是什么字啊？那个米，他说米加勒，为什么还是念加？他不是勒吗？对不对？这个好吃，叫做登山必备。那种那种五就是那种家里没有东西可以吃的时候，哈哈，原来是在叫我，还以为有个弥勒佛的，嗯，可是他不是念乐吗？家，对，那个才是家，可是他是错部呢。我没有学过这个字，人字旁是茄，哦，茄利略，是茄利略的茄吗？是，是家，是家，是家是叫是家吗？是家是这样写哦，好像是哈，好像有点眼熟。世家长怎么样、啊？是绿绿的那个哦，世家是这样写啊。哦，那弥勒佛怎么写？好酷哦！有点第一次知道呢。哦，弥勒佛写那一篇。熊美的国语真是值得赞，你没吃过世家哦？世家是不是吃了会流鼻血啊？他是不能常吃啊，还是他要上火啊？哦，世家要上火，不是流鼻血哦，吃荔枝才会流鼻血。我查一下世家的图片啊。
对他没什么印象。哦，它是不是里面是软的啊？软的吗？对不对？你看，满洲成员会念米切勒的，不过熊妹也是都是你。米切勒，为什么这里不是切？这看起来都不像切嘛，切嘛，我觉得我念的还不错。因为我觉得它不是切，荔枝比较上火，还有龙眼。啊，那个什么释迦会不会上火啊？释迦是要吃里面的什么啊？肉吗？对不对？它是里面的果肉啊。哦，这样一颗一颗，还有兔子的那个是吧？是吧？应该是哈。好，捧捧跟大法官琪琪来捧场了。哈，博弈米粉冒险者，有被显真的是有吃成这样过吗？不知道。我好像很久没有吃释迦了，对它没有很严重。你也哦，对，它是吃肉，对不对？然后里面还有那个大籽要吐掉哦。我怎样那个修吗？嗨，捧捧的大法官琪琪，琪琪晚安。原来如此，说了懂了释迦。好啦，我已经记住了。释迦好像会太甜，不适合血糖高的啊，它会甜。可是我看释迦好像不常出现，它是很贵。原来如此，释迦应该是台湾最甜的。嗯，难怪它这么好吃，因为我还蛮喜欢吃那个，因为它甜甜的。那它是不是很不常出现啊？我发现我好久没有看过释迦这个东西了，我已经离它很遥远，真的。没骗你啊！我告诉我最近比较吃什么？水蜜桃。我上次吃那个水蜜桃，它是有够好吃的。水蜜桃甜甜的，要小小颗那样哦，这是绝顶美味。不动它就发酵变成酒，真的哦！所以以后想喝酒的话，就把它放着就会变成酒，是这样吗？真的，我第一次听到哎，因为你还有这种功用吗？季节性很高水分，真的哦！我怎么从来没看过它？是不是里面在卖这个？哦，熊妈没有在买它，好啦，哈，真的是哦，难怪我都看不到你，因为我们没有在去水果店。季节性吃那么好，非特定节就看。你说桃水蜜桃吗？还是应该水蜜桃吗？阿姨带回来的水蜜桃不是，是熊爸去买的水吧？还是去那个地方买的？超级市场 supermarket 买的，那种 supermarket 才有那种甜甜的水蜜桃啦、啊。Hello 黑哥晚安。所以我他不是熊爸的功。对，水果它是熊爸的，搞得他都买 Apple。我对他大部分买 Apple， 我们家就是 Apple。他放太熟的话，整块被炒，一个不小心就会粘了。哦，粘了就毁了。啾啾，谢谢黑哥分享直播间，黑哥，我超爱吃。爱吃，谢谢黑哥送的玫瑰，谢黑哥，谢黑哥，对，谢谢黑哥。现在柳丁橘都在出哦，我告诉你，我发现我们学校动不动是柳丁，今天也吃柳丁，前天也吃，大前天也吃柳丁，不然就是橘子，不然就是 banana。对，我发现我们学校就这三个水果一直轮替哦，真的。有骗子，柳丁，可是最近柳丁都没有很甜呢，都没有那种吃的味道。因为都很甜。对呀、啊，都没有放点那种完美的水果。
像季节到来，通常都是这三样水果在轮流，超 QQ 的。当季水果比较吃，真的比较好吃。嗯，对呀、啊，我最近比较想吃芭乐。嗯，芭乐还有五指葡萄，你知道五指葡萄绿色，但是超好吃，它甜的。我有偷吃我同学的一颗五指葡萄，可是它很贵，绿色那一个。那超棒的，还变兔子。还有小海豹，小海豹我爱，还有甜甜，真的超级无敌好吃的，全年一盒99。你说什么一盒99？是那个葡萄吗？葡萄吗？芭乐现在2.50，超贵。对啊，要去买那个，你知道你现在有那种路边就那种芭乐阿伯吗？那掰芭乐切好的，还有那个甘草汁，真是超好吃。老师想真的贵。对啊，要不要你捐赠一些 Coco 教学校吗？我告诉你，不要我捐赠，我们学校真的是嘛，无敌无敌有钱的，真的。啊，小雨，小雨晚安。小妹吃布丁，对呀、啊，布丁超好吃，我要把布丁吃掉，吃掉。我现在把布丁吃掉。你看，我和你这样休息，芭乐火腿才便宜，之前一大颗。芭乐，可是芭乐要那个甘草汁，真的超好吃的，哦，超爱那个汁的呢，真的没骗。好，估计绝不错过你。Hello， 大家晚上好。反正最近要很贵，最近都比较想吃那种好吃的水果。甘草粉其实不是很重要。对啊，因为那个我太咸，对啊，那个肾脏不好，太香了，可是还是很好吃。好吃的东西绝对不能放过。直接算是可以看到断线还是上线是吧？这是秘密，看我那一天是会上线还是断线，这不能为大家保证。对，小芭乐之前大出的时候，你会吃到花点生，真的。可是因为我没有常常买芭乐，谢谢鸡尾包送了一个人气卡小，谢谢鸡尾包。会看到绕线的熊不会了，哎呦，最近这个刘海好讨人厌哦。对不对？讨厌讨厌讨厌厌！Hello， 小海豹，小海豹晚安。对，我最近正在解决问题。Hello， 米加乐啦，对，米加乐，对，谢谢米加乐，看好你哦。就像你现在抱怨橘子柳丁，对呀、啊，那就像经常吃柳丁，还是那个柳丁不甜，我就不喜欢吃，我比较喜欢吃甜甜的柳丁。Hello， 小雨，小雨晚安，给你 ，K A K K， 你说我很 K 吗？啊，我 K 掉了，哦，我回来了，啊，不是，刚刚不是我 K 吧？是你 K。小妹真的很屌，不是很屌，这柳丁是要吃甜的，不然怎么叫柳丁？你喜欢吃那干巴巴的柳丁啊，都没有甜甜的味道。柳丁要吃比橘子啊，对，因为橘子有时候有两颗子，可是柳丁也有时候还好，没关系。现在我比较想吃五指葡萄，最简单又好吃又甜，对不对？那你们喜欢吃什么水果呢？你喜欢吃什么的小水果？好吃的水果。
好，朗克，朗克，晚安哟，晚安，朗克。耶耶耶耶耶。OK， 呆嘴到你，是拍嘴到，拍嘴到，不啦，没拍嘴到。反正没有特别喜欢吃什么，那你就是什么都喜欢嘛，这样人生很困扰哎。这都没有爱吃的东西，你再去找寻爱吃的东西。不然你这人生太无趣了。对，还是你有喜欢做什么事？对不对？还有凯翔，凯翔晚安，正在吃麦当，好好，我也想吃麦当劳。哎，是不是昨天有买一送一啊？大麦克买一送一，对不对？还是那个麦当劳抱抱有买一送一？因为我同学昨天都有吃麦当劳，好好啊。哼。饿了什么都爱吃，对。饿了，饿的话我就是把不喜欢吃的时候还是会吃，不吃。柿子吧，我不太喜欢吃，很麻烦啊。柿子软软的，那摔到真的是。很凄惨，四肢不能摔掉，它爆汁真的。哈，凯翔，凯翔晚安。苹果我很常直接连皮吃吃，可是那个不是为那个吐皮，因为我爸爸通常都喜欢把皮刷掉，然后这样吃。水果喜欢蜜枣吧？蜜枣是蜜枣什么？枣子哦，枣子我告诉你哦，这我就是这，你枣子吃起来不和猪的味。虽然很多人都喜欢削皮，对啊，因为削皮，因为吃那个皮感觉很没松垮。嘿，嗯，枣子快说，枣子我们家其实很多，我们家很少在吃枣子，大部分都是苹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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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苹果。那是你没吃的好吃，你确定吗？好吃的枣子有那么好吃吗？嗯嗯，是高脚层嘿，他不会死机，我还没吃完他就来了。哇、哦，他今天有空哎，真是厉害哟！六怪不是有送枣子吗？还是燕草？燕草是中拔了，哼、嗯、哼，燕草拔了哦。我不知道六怪中什么哎、欸，六怪就是山啊。对，牛奶蜜枣比苹果甜，真的、哦，因为我跟枣子不熟。枣子不熟，哎呦，还有戴墨镜哎、欸，只是刚才你那个朋友叫什么？帅到。你那个朋友的账号叫什么？帅到没朋友啊？对，帅到没朋友，就是那个什么李承恩是吧？对，李承恩，你的朋友他刚刚来的，然后后来不知道去干嘛，应该是玩游戏，我觉得。嗯，燕草有枣子啊？对，燕草，可是我知道燕草比较有名是芭拉，芭拉。小妹有空出门看看六国有没有枣子，好啊，我去那个看一下那个旁边那个你们摘起来。而且好像有人送我们六国有芒果，对，有人送我们芒果吃，还有芭乐，对，就念这些，对呀、啊，真是哦，奇奇，来看看我们熊鼻还有没有呼吸，嘿，有呼吸啊，每天都有呼吸耶，拜托，他以为要五成，没有，他没有这么有名。他叫李承恩是吧？对，没错，叫帅到没朋友，还不知道以后会改什么。上次叫金城武，这次叫帅到没朋友，那次要不叫什么？帅到没人爱。对，Hello P U N K， 绝不错过你。P U N K 晚安。对。你之前
都这样念他名字啊？没有，其实我今天呢，告诉你们个小秘密，今天我妈有提醒我说，他叫李承恩，不叫吴承恩。我就跟他说，哦，承恩是吧？好，记住了，他姓李。对，因为他提醒我一下。哎呦，有跟我这里叫承恩，对。Hello,Jack 慕名恩来 ,Jack 晚安。我是玉喂喂喂喂喂，笑死，熊妈真卡位。哎呀，他真 curry。太棒。太喜欢了呢。哼哼。小妹咪你看加油加油，鸡尾包 ,Go, go, Jack, Oh yeah, 布鲁斯，布鲁斯，布鲁斯 ，Hello, see you, see you, 喵喵喵来，噔噔噔，你要是没熊猫怎么办？不会啊，我之前就没有熊猫了，你不爱心了，包成这样，不会不会，我告诉你，没熊猫的话，我还是会照样过。我以前我会过得比之子比，可是未来是不是啊？应该还好。对，所以大家不担心，因为我也是有头脑的，我是一个有生存能力的小孩，只是大家看不出来而已。对，就是这样。为什么？是不是很棒啊？哇、哦，倒地美食。还有三十点水，感觉还不错，好吃。谢谢米加乐送的掌声，咕哩咕哩，谢谢米加乐。Pinker， 好了，没熊猫 ，How are you today？ 到现在应该还是 Today is Monday。错，告诉我就跟你说，我这次全部英文考最好的，真的是哈，现在都怀疑我英文能力哦。告诉你，只有这不一样。那时候是失误，那些头脑不好，对不对？人总会有失误嘛，对不对？是不是啊？是不是呀？你看，同类布丁就这样，糖浆加起来配起来吃比较好，对。真的太美味了，好了，我吃完了，你知道公公吗？所以你好几分啊？这是秘密。人有失体吗？要乱说。对，人总是会失误嘛，当天心情不好，所以会失误啊，对不对？告诉你，因为我考的，我觉得不好，你知道是不好是几分吗？我对我的自己的标准很高，高到一个爆炸。这个哈就不跟大家提了哈，反正哈不是你们想象中的那样的分数，而是更高。Hello， 小海豹就不错过您。好了，这个哈等我们有朝一日再告诉大家哈。对，等我。那个起伏比较低的时候再告诉大家。花蕊的你的 you get it， 你是这个。我告诉你，我已经打生物就可以，不是打英文的。你打英文也不会告诉你，就是有朝一日再告诉大家。大家等就好，心里有数。我们与你同在，知道吧？好啦，下次的直播时间是12月3号的6:30，你没啦。对，然后我们今天播到7:35，然后呢，下一半是礼拜六有 mini con， 欢迎大家来看哦。然后请关注一下，熊咪在哪里？你放大眼睛看着我。清一下喉咙。OK，
然后一二三九不出国，你还有五分钟就可以吃饭了嘛？对啊，还有五分钟就可以吃饭了。Yes， 我今天想要吃点可以补身体的，对，你补身体。Hello， 继续哥阿霞，继续哥阿霞，晚安，继续哥阿霞。老谭，对老谭 ，Hello， 博汉，博汉，晚安，晚安，提前提醒阿小说，玫瑰总是鬼看到。对啊，八，啊，劝君莫迷来，上火了还补，当然补啊，怎么不补？而且我不会上火，我要降火。Hello， 博汉，博汉，晚安。今天我有个目标，就是要早睡。你知道最近天气很冷，知道吗？就是啊，天气很冷的时候，我们家是按迷摩的哦。而且我有定闹钟，叫我闹到六点半。可是呢，我闹钟我今天跳，然后要继续睡五十分的六点五十分。你知道我早上天气真特别，但要躲在被窝里面，而且我还要转身躲起来。就是我会盖棉被，整个裹起来，就像一个小熊一样窝在那边。对，你就看不到我的头在哪里，因为整个人包起来，很冷哎。你知道这么冷的天气还要早起哦，就是太痛苦了。尤其冬天的话，我整个，你知道我每天早上起来我都这样，然后用好的时候，因为每天早上都很赶，因为我太晚起床，所以我觉得就用完了，对不对？然后呢，我就会躺在车上睡觉。闭起眼睛，这样就会昏昏迷迷的。对 ，Hello， 高小晨，高小晨晚安。Hello， 拉拉家喵喵晚安。早上起不是吧？是，对，高雄你穿上一下，我穿没穿棉被？我告诉你，我们还没有换季哦，还在穿冷气，还有配外套。你知道我们冷气又开几度吗？15度，三台哦，超冷。那就干脆来慢慢来，这个早晨的去学校不行，你知道吗？到时候你真的笑吗？不行。最近听说你英文粉厉害，对呀、啊，英文粉是英文的粉丝很厉害哦，真的是哦，团长告诉你，应该严格教育一下你们下面的人哈。哇、哦，好气哦，还开冷气？对啊，你知道为什么？你知道我没有？没有开冷气的话，真的教室超热的，你就是感觉面流通的空气。可是我们要开22度，差不多25是最好的。你知道为什么要开冷气吗？因为我们要缴电费。对，你表哥北极熊要没地方住了，哎呀，对呀、啊，我要把他车回到我家。开窗户啊，不行，你不能开窗户，知道为什么吗？因为通常哦，一个班级就你们开窗户而已，不能开窗户。开窗户跟那个什么，其实开窗户就是老师经过嘛，哦，他就这样探头，空空对，27配合风扇，他想啊，没有风扇哦，那个等一下吹头会痛痛的。所以我们不会开风扇，哎，风扇太吵了。25差不多，25就已经很热，真的。我们就是很闷。为什么肯教育？我遵守脑洞大开的这样。哎呦，真是啊！你们放，好真的，最好是在这里和平的班级，我也赞成这样。什么嘛，真是哦。而且我告诉你们什么时候，因为而且那中午的时候会比较好睡，不然你真的太热，你这样热到我真的是，而且穿着短袖爬拍照，而且我们还要运动呢，运动的时候回来超热的，这样。连班都冒熊了，我们班不怕冷啊！我看有些人这样还不穿短袖哎，然后就勇敢哎，超厉害。
然后我就冷得像个哎屁屁虫。那十五分了，可以吃饭了。OK， 谢谢子阳。那大家拜拜咯，拜拜。下次直播时间是12月3号6点半，拜拜，拜拜。